选的是林动，那这个角色呢，其实是在青阳镇的一个小痞子，他生性就是他的性格比较顽劣吧，呃，比较冲动，那也非常的坚强，呃，生生活中呢，只有他的爹和他的妹妹是他的唯一，那、嗯、其实也是一个不知天高地厚的一个臭小子，之后呢，在走人的机会得到了一块石头，就。 被迫的走上了一条成为英雄的这样的一条道路。嗯，那当时怎么会想接到这样一个，就是当时怎么会接这样一个剧本跟角色？因为这个，我、哦、这个角色它非常的鲜活，也是非常的有意思。我自己也是非常的喜欢这种类型的角色，我觉得很好玩而且呢，自己之前其实演的所有的作品中，其实都没有这种类型的角色，嗯、对我自己来说也是一个挑战吧和突破。 而且呢，也知道是张黎导演拍，就是更加的荣幸能够，呃，呃，抱着这样的一个态度去和大家学习吧。嗯,嗯，那其实这个人物的话，他是有一个转变的过程嘛，从之前可能是一个小混混，然后到后面慢慢发展成一个英雄。那对你来说，这两个阶段的话，你自己觉得哪一个挑战可能更大一些？嗯。 其实每个时期都，他都会有不同的一个挑战。那前期的话，其实，嗯，对于这种他的家的概念会更多一点，对家对他来说更重要一点。他其实想的就是，我要治好我爹的病，要就我们我和妹妹和爹爹在和爹在一起生活就已经很满足、很幸福，没有想过要成为什么。 呃，去除一魔，或者是干点别的事儿的这样的一个人。那之后呢，其实一步一步，当真正他的身边的人遭到一魔的威胁之后，他被迫的只能去迈出那一步，去挑战自己吧，去成为这样的一个人。嗯，因为刚才在发布会的时候，其实也有聊了很多，就是关于这个拍摄还蛮辛苦的嘛。然后你可以举一个所有印象让你深刻的事情，比如，比如说是哪一件事情让你觉得啊，真的。 太累了，那时候还是蛮累的。嗯，其实每天因为林这部戏舞动乾坤嘛，动的话动动动动在里边就是一定要动起来。所以特别是林动，林动也有个动字。那在戏中的话，其实每天都是摸爬滚打的一个状态。每天，嗯，我刚开始拍的时候，其实。 呃，我拍竞技场的一场戏，拍了有半个月的时间。那每天都是在，呃，场馆里边儿，就是滚来滚去啊。嗯，觉得就是其实虽然就是身体上会透支，但是内心还是比较过瘾的。那每天晚上回去之后，都会看到就是都必须得用那个洗鼻水去洗鼻子，而且鼻子每天都会出来很多黑色的东西，还有用那个洗眼睛的水洗眼睛这样的。我觉得其实。 这些对我来说都是很享受的一个过程，虽然身体会透支或者怎么样，但是最后的呃东西，可能最后的拍出来的效果是大家很满意的，我觉得就是一个好事。我其实每部戏它它都会有，就是每部戏需要解决的一些东西吧。那这部戏对于自己来说，确实啊。呃 感觉每天都是在片场度过的，就早上黑天的时候就出门，后来到晚上黑的时候有，基本上见不到阳光吧，这样的一个状态。但也很享受吧，也很享受每天和大家在一起拍出来的所有的东西。特别是当自己去配音的时候，看到自己，因为因为其实也没想到，就是看自己配音的时候，看到那个灵动，也是让自己眼前就是。 会突然惊讶，你知道，知道吗？就是哎呀，怎么怎么当时会会是这样的？就没想过杨洋,洋他是这样的。对，也希望最后观众们能看到一个不一样一点的杨洋,洋啊。嗯，那因为之前在发布会的时候也有提到，就是刚进组那会儿就开始失眠，就是因为可能进入剧组比较紧张一开始。那能说一下，就后面怎么克服掉就是这样子的一种紧张的一个情绪，然后慢慢跟导演怎么磨合的？嗯。 因为是压力还是比较大的，但这种压力其实是自己给自己的。呃，刚开始的时候就拍摄的前一天的晚上，想让自己睡眠睡进去，就是觉得第二天应该有个好的状态去第一天嘛去拍摄。结果呢，就是越这样想的话就越越紧张，就越来越有压力，就睡不着，就失眠了。那第二天就去拍摄，拍摄的。 之后呢，其实觉得就是真的是自己有的时候想太多了，这种压力是自己给自己造成的，太多的这种压力，反而整个剧组的氛围啊，还是等等导演，导演给我的就是，呃，信任程度啊，还有等等空间都是非常大的，所以还是，呃，最后那天拍摄下来还是比较满意的吧，嗯。 其实拍摄的时间常长嘛，嗯，将近一年的时间。然后对呃一个就是我们说起来就是呃一线的小生来说，可能会花一年的时间在一部戏当中，就是比较少的。然后你自己当时是怎么考量的？当时觉得其实没有想太多，就觉得呃这个角色我是真的喜欢，嗯、那也觉得没有管他说要拍多久的时间吧，就觉得这个角色是我喜欢的。 而且呢，我希望呢，我能够把这个角色去演好，我好好付出一下，踏踏实实的去把这部戏演好，就没有想太多，说，呃，要要怎么怎么怎么，对。OK，那因为刚才也提到，就是有很多武打的那个戏份嘛，然后听说好像说之前也有特别做一些准备，那我不知道在拍摄的过程当中会不会遇到一些危险，或者说受伤啊等等的事情。 受伤是因为我们这部戏的武打的场面比较多嘛，所以受伤是，呃，每个人都经常会出现的吧。那其实大家在现场内保护工作也做得挺好的。那我们其实，在我们这部戏，其实，在每个人都会让每个人都会去训练，每天都会训练，训练。那我我的这种训练，其实就每天都在现场，就是拍摄的过程中度过的。每天都是，啊，打来打去和大家斗来斗去的这种状态。 那你和其他几位演员合作感觉怎么样？大家合作的状态都特别好，而且每个人我觉得都是非常的敬业、非常的认真，所以在他们身上都学到了很多。而且呢，呃，我们这个剧组也是氛围特别好啊。就是尊哥他也会做菜，就是做菜给我们吃，比如说呃什么做一些咖喱啊什么的，咖喱海鲜什么这些咖喱鸡什么的，我们大家也是比较的，就是。 呃，关系非常融洽吧。嗯，期待就是赶紧到八月七号了，能够看一下我们这部戏。那其实多的也没什么说的，就是希望大家能够支持，能够喜欢。嗯。